我来了，大海退潮了，我又来赶海了。走，咱们看看今天有什么收获。今天是十五退大潮，快看快看，发现了一个章鱼哥啊！看看章鱼哥在卧沙，哇，隐藏的这么深，我就发现不了你了吗？哇！大的一个章鱼哥，收了啊！来喽来喽，他真的来喽！还想跑吗？收了收了，跟我走吧，跟我走，收了啊！快看快看，一条搁浅的小鱼，哇，好漂亮呀！我们把它收了啊，红头鱼，很好吃的。快看快看，又发现了一条不知名的鱼，哇，看看它的嘴巴，哇！太吓人了，收了收了啊，收了啊，来喽来喽，快看快看，发现了一个大毛蚶，哇，这么大，里面肉很大的，收了啊，这边还破了一点，收了收了啊，今天晚上回去煮一下，快看快看，发现了一个皮皮虾，皮皮虾，我们走，带你去找男朋友，走了走了，收了啊。一只皮皮虾。